都快8点半了，还在睡。我去刷牙洗脸去了。Later。嘿嘿，我爱盖草莓的被子。盖草莓的被子呀？被子热吗？哦，对呀，草莓被子不热吗？你看妈妈旁边给你放了一个玩具车，放了一本书，你想玩哪个呀？然后就来这个大开它的葫芦。它的轱辘咋了？它的葫芦响了。这翻斗车是在哪儿买的呀？在幼儿园买的。哦，幼儿园买的呀，多少钱买的呀1块钱。1块钱，这是几块钱呀？这是几个手指头啊1、2、1、2、1、2、3、4、5。对了，哈哈哈，真棒！妈妈给穿衣服，为什么不穿呢？我盖被子。咱们下去吃饭呀。昨天彤彤妈妈给你送的那个炸的香肠，咱们吃香肠去，好不好？吃完就在下去吃糖。我去完就跟我取糖。那你还想睡一会儿呀？那你睡着吧，妈妈去刷牙洗脸好吗？好，那你再躺会儿吧。哎，躺会儿啊。你啥时候想起来的时候，你跟妈妈说，叫妈妈就妈妈，我要穿衣服起床了啊。跟妈妈说拜拜。拜拜。好的，拜拜。Later。该起来吗？躺好了吗？起床吧，小宝贝。妈妈再睡会儿呀。那妈妈有点饿了，妈妈下去吃饭，吃完饭上来给你穿衣服，好吗？那你在这儿自己躺着，然后假如是你不想躺了，你叫妈妈，就妈妈我要起床，好不好？跟妈妈说拜拜。拜拜。哎，好。Later。要不要起床呀？起吧。小六大卡车。长这大卡车呀，好，行。妈，哎，妈，你会盘腿吗？妈妈会盘腿啊，你看妈妈会盘腿，你会吗？哎，对，妈妈给你讲还是你给妈妈讲？我给妈妈讲，我给宝宝讲。好的。翻斗车，真棒。你真棒。清晨，小鸟在树枝上飞来飞去，太阳也伸着懒腰。繁忙的一天开始了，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工作。对，有个塔雕，我们的翻斗车也一样。哇，他要工作了。翻斗车很能干，他最喜欢的工作就是运顺沙土、石头、钢筋、木材，他能把泥土从一个地方运到另一个地方，来来回回多少趟都不累。今天翻斗车的任务是什么呢？请小朋友在图中找出下列的物品。第一个，给妈找一个西瓜。哦，下图中的西瓜在哪里呀？是的，那再找一个红辣椒，找一下菜刀吧。是的，那哑铃呢？对。那个哑铃在哪儿呢？车上的哑铃在哪儿呢？哦，是的。